新闻说有爱的结局啥什么？爱的结局对，是指新发型，每个月我都会换，好吗？这个不是草莓。烂，真的要跳起来，真的没有啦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下面还在流血。如果下面还在流血，你啊有怀孕没有爱的结晶，不要再问了。黎明山遭二煞追撞，觉得莫名其妙，搞笑称下面流血没有爱的结晶。没事，我真的没有事，我真的没代志，我好好的。直播天后黎明山日前才和发型师男友同米大方认爱，八号他和男友同行时发生行车纠纷，遭后方轿车可疑追撞，还持球棒、辣椒水等武器攻击。黎明山十一号也开直播和粉丝们报平安。我没有被打，只是我只是觉得有点不要啊。我说真的好不好？因为我当下其实我是真的蛮生气的，因为我觉得有人从头到尾都莫名其妙，想不到就是说，其实，在感觉上好好讲的情况下，就是对方就忽然喷辣椒水。因为我觉得再怎么样，因为也 不至于严重到动手打人这一回事，真的啊。然后一切现在就是警方在调查嘛，我也不想要把人想到最坏。我真的我自己错愕，然后连就是 Tommy 也错愕，就是我觉得他是最可怜的那一个。Tommy 的脸没事吧？他没事啦，他的脸好好的，还好就是有 OK 这样子，就是蛮多处是 OK 擦伤。希望大家好不好可以平安健康。新如说有爱的结局啥什么？这个不是草莓。烂，哈哈，就是之前烫伤了有没有疤？啊，因为那个新皮长出来，然后有点微红。爱的结局对，是指新发型，每个月我都会换，好吗？我没有怀孕啦，瘦成一道闪电里面嘞。我靠，真的没有，吓谁啊？没有，那已经瘦成这样，都没有肉了。我现在大概48、47吧，应该算最瘦的时候。我都已经没小腹了，你有看到小腹吗？是平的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是真的变瘦，没有怀孕，不要乱讲。我照一照要牙起来哦。哦，你在笑哦？打，我跟你讲，跳十下，我还穿高跟鞋嘞，真的要跳起来，真的没有啦。好了，跳好了，这笔怎样？各位观众，没有怀孕，没有爱的结晶，不要再问了。今天我跟你讲哦，他们的重点不是问说，你有受伤吗？怎么样哦？他们今天所有的重点是，你怀孕了吗？错，没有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下面还在流血，如果下面还在流血，你啊有怀孕，不要逼我哦。等一下那个小帮我去买验孕棒，我现在下面还在敷卫生棉哦。不要逼我把卫生棉贴在那个直播上哦！不要不要，先不要，先不要。